这台日立的那个变频冷气，它目前运转的时候，这个室内的这个送风马达轴承会有异音这个型号在这里，这个型号，它运转的时候会有异音。我们开机听看看。你看，现在开始运转了。它会有一个的声音。可能是那个送风马达的那个轴承的异音。那我们今天要来拆那个送风马达，那我们先把它关机，然后先把这个面板拆下来。这面板要拆，就是从这边搬到这边搬，它就可以拿下来了。往上提，它就可以拿下来。这样拿下来后，这个排线要把它拔掉，直接这样拔，这样就下来了。现在要把主机拖出来，把那个从那壳拖出来。这边拉这边就可以把它拖出来了，它不是很好拖，因为很重。这样把它拖出来就是了。我目前已经把它拖出来一半了，要全部拖出来。我目前机壳跟这个机身分离了，现在就是先把这个盖子拆下来。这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、9只螺丝拆掉。先把这个螺丝拆下来，用十字的，这个全部把它拆下来。8颗螺丝都拆下来了，这个盖子就可以拿起来了。这样就看得到那个风扇的那个叶片。这可以拿起来，这个直接这样拿起来。这个就是这在转的时候有声音。有一点点声音。没有很明显，要转快的时候才会有比较大声。我们来开机试看看。开机了，那我们试看有点声音，但是这样就听不太出来。现在这个那个控制盒也要拿起来，这样才拆得到它的螺丝，后面的那个螺丝。所以控制盒也要拆下来。总共6只螺丝，这样就可以把这个控制盒的盖子拿起来了。把它拿起来，这样就看得到了。所以就把这个盖子拿起来，因为等一下要拆马达的时候，那个线也要拿，把它拔出来。这样拿起来，这样就看得到所有的那个线路。我现在把这个控制盒往前搬，这样，因为它这边已经拆掉，所以可以往前搬。这样就看得到马达，那个风扇马达在哪里？目前先跟它这样，从这边这样反过来放。马达就在这边。它要拆的话，要拆这个1、2，下面还有2个螺丝，10号的，把它拆掉。我们先把风叶拆下来，它是10号的螺帽在里面。我用10号的套筒，
从这边把它伸进去，这边这样，就一手扶着风扇一手转，这样就下来了。这样就下来了，它螺丝就掉下来了，就这个螺丝，它就掉下来了。还10号的，这样风扇就可以分离了。这样分离，等一下这个马达拿出去就不会动到。这个往前搬，先把它盖过来，盖着，先盖起来，这样。再来就是拆这个螺丝，要找那个空间去拆，是那个铜管挡住了。这转了就下来了。难拆的是下面的，因为有生锈，不知道会不会滑痒。这一只，就这个。这还有一只。这样就好了，这样就下来了。总共2只，上面是2只。有的人是这样就把它搬开来拆那个马达。再来就是想办法拆那下面的，把这个接到最长，长度刚好。那是10号的套筒。可以了，开了。开了就把它转下来。这个，这一颗，再来就是另外一颗。也是开了，虽然有生锈，但是还好，还可以开。2颗，这样这个它就可以拿开来了，可以整个拿开来，这样，这样给它提起来。往后拉，找空间把它拿出来，要闪这个轴心比较长，所以要闪一个空间把它拿出来，想办法把它拿出来。这样闪过可以拿出来了，这样就拿出来了。再把这4颗螺丝拆掉，它目前这样转。有异音，有点异音啦，但是听不太出来，那就把这4颗螺丝拆掉。这里4颗，可以把它全部拆掉。4颗一样的拆掉了，再来就可以，再来就是要把这个。它的那个线拿出来，这条线，把这个解开，把它挑出来，这条线马达的，还有这里，这是马达的。它一直延伸到下面，它的线一直在延伸下去。这条，这条它延伸到里面去，
它先从那边进来到这里这个盒子里面，那我们把这个盒子拆下来。好，这盒子把它拆下来，这个要先松掉。啊，这还有一颗，再有一颗螺丝。啊，再有一个接地的也要拿掉。好，这样这个就可以抽出来了。这样就抽出来了。那这线先拔掉，那个是sensor的线，我先把它拔掉。我这线拔掉，啊，这个也要拿掉。这个之前有换过了，没有拍到影片。这样拿出来，这样就可以抽出来了。那它就看是哪一条是马达，应该是这一条，这条是那个风扇马达的吧？对，这条是风扇马达的。把它拆下来，这有一个卡扣，压下去抽出来，这样就抽出来了。这样就可以把这个线往外拉。研究了一下，它这边也要拆下来，所以就是这几颗螺丝拆下来，它这个就可以拿，这个就可以拿下来。啊，这一颗已经生锈了，所以拆不下来，就把它这样搬开来，这样就可以，线就可以这样拉出去。这条是风扇的线。啊，从这边拉出去，从这边拉出来，从这边拉出来，从这边把它拉出来。这有那个一个很小的洞，等一下拉进来的时候也是可能会不好拉。从这边把它拉出来，好，这样就出来了。这个好，这样就拉出来了。